他是持有12项世界学术纪录的马来西亚杰出青年。马来西亚首相见证他被选为世界最有智慧的名人之一。他是五 G 名人论坛掌舵人陈耀兴博士。五 G 名人论坛汇集马来西亚政经文教重量级人物。这一集五 G 名人论坛，潘立克硕士畅谈世界经济与股市。经济我们知道都是有周期了啊，现在当然是属于大家比较觉得悲观的时候。好，我们看就是说会不会成为主导呢？这个暂时我是觉得还没有，不是这么容易下一个结论了。这种金融风暴，我们讲风暴也好，海啸也好，肯定这一回也不是空前，更不会是绝后。五 G 名人论坛，辉煌人生再发现。